现在要做家安电子锁音效关闭的教学。首先我们翻到另外一面，把盖子打开，这边有一个设定键，按住2秒，它会哔哔2声。之后我们到正面的部分，输入管理者密码123456778，按井60井，会出现1跟0。0就是关闭音效，1就是打开音效。那我们是要关闭，所以就按0井。好，这样就设定完成了。那我们可以测试一下，现在按就不会有声音了。好，那教学就到这边。